台中有一个查某的高职学生，因为拒绝同班一个查某同学爱伊，后来其他的同学拢无要睬伊，这个、学生最后是选择休学行地路。甲伊读同一间学校的妹妹，嘛因为网络的霸凌休学。家长是向民意代表来澄清，批评讲学校上班通报造成危害。几只手自我伤害，伤痕累累。台中市一名女高职生，疑似因为拒绝同班女同学告白，被同学集体孤立，承受真大的身心压力，向辅导室诉苦，甚至选择休学。但是最后，伊原伫咧今年一月选择轻生。面带接到家长澄清，批评学校无事前发觉异常，事后也延迟通报。准则里面就有说到说，只要有发现疑似霸凌，那就应该要跟上级来通报。所以显然学校在这一方面在通报的过程里面完全轻忽，而且甚至于要求家长要主动来提出申请才要启动。王立任表示，如果这些过身了，家长跟学校讲，学校虽然有校安通报，但是等到家长二月二十二号提霸凌申请，校方一直到二月二十六号才召开调查小组，而且在三月七号启动调查，原定五月七号应该有结果，学校才发文延迟一个月。女学生刚一间学校的校门也发生网络霸凌来休学。教育局表示，这个案件以校方霸凌防治准则，预计七号就有调查结果，校门是使用四月十七号的新制准则。因为事前调解无结果，也决议启动调查。我们这边会将会以提早因应跟加速赶办的原则，我们会请学校这里，如果未来有类似相关案件的调查跟处理，在决定是否受理的这个期限应该要缩短。另外也尽力在一个月内要产生调查的一个报告，来尽速厘清相关的事实跟真相。他不想上课，他到辅导室去睡觉，然后呢？导师也有传讯息问他说这是不是霸凌，导师以他的讯息为主就没有作为，辅导室也没有作为，错失了帮助这个孩子把他的人际关系厘清的机会。林本教育基金会也认为，校方措施阻止悲剧发生的先机，应该是学生相处之间的问题，而且呼吁孤立女高职生的同学，目前应该也承受真大的压力，校方应该持续来关注。记者台中报道。